本主攻军工归一的软板和线材等产品，近年看好电动车发展，也跨入车用市场。聚焦高阶立基软板的元玉即将挂牌上市，业绩发表会上人气爆棚。目前军工归一的产品占元玉比重约五成，元玉要扩大提升车用占比。我们已经有接到单了，是美系客户，明年比今年好。元玉营运踩油门，今年前九个月营收21.31亿元，年增5.07%，目前制程价动率将近八成，元玉积极扩产。因为是美中的关系，所以我们在台湾设立第二生产基地，最主要也是要缓解我们的后段制程加工。目前订单量来讲，就已经是供不应求了。电动车市场成长不是空穴来风，台厂赢大单，车王电旗下的华德动能电动大巴布局再下一城，拿下大南汽车5.5亿元的采购合约，海内外订单如雪片般飞来。比起过去几年都是当了成倍数的成长，国外部分我们已经在今年六月份已经正式在日本九州福冈有第一部车在日本福冈做西铁公司做正式运营。另外一个，当然我们会持续的针对东南亚国家，在未来几年内全球90%+的这个电动巴士的推出的量大概还是在亚洲为主要。台达电也在电动车部门营运成长加持下，第三季营收首度突破1000亿元大关。根据最新报告指出，去年全球电动车的销量达到650万辆，年增109%，今年全年有望上看1000万辆，电动车逐渐进入高速成长轨道。三立新闻杨超成、李文科台北报道。